情况。以后其他也不允许。各位老总，我的 money。今天是挑战美人鱼千斤顶钓鱼比赛30天赢100万大奖的第10天了。这边是9天以前所有小组的总鱼获。虽然说我们1号钓位不是很理想，但通过我和表姐的共同努力，目前鱼获排在了第4位。但一定要顶住压力，蓄势待发。过几天换位置了之后，我们夺冠还是大大有机会的。表姐去钓鱼喽！去吧，我也去了。你也去了？好的，走吧。哦，各位老总，我想起了个事，这里有野生的物资啊，怎么得了啊？你们看一下，面条、盐、面包、苹果，还有土豆。但是我昨天晚上我和表姐一个人吃了1个苹果，敢做我就敢说，假如说赛事组要发黄牌，那我也能接受。在这种情况下，谁能忍受得了啊？是吧？在这里我就跟所有的粉丝大哥，你们来玩可以，但是不能跟我私自放东西，这样的话我容易被退赛的。感谢放物资的这粉丝大哥哈，我们去钓鱼去了。希望看到视频之后，赛事组自己把这些物资拿走，我们不会动的。各位老总，刚才去搞了几个小时的巨物，一口没有啊！我们现在还是拱里面的黄尾，保个底先，先开掉来钓，有样青春，味道搞大一点，下搞里面，搞这个水不能加多了，加多了之后这个虾它不吸水。醒一下，状态非常良好的。攻黄尾我就选用这只卧顶王者神剑4代的综合杆就行了，这支杆子比较轻巧又复线，抛出今天暴富的第1杆。来了，看到了！哎呀，今天的第1条鱼，哎天哪，1个多小时才来第1条鱼，还只有这么大一点。不过不能嫌弃，即使换不到物资，它也可以加餐啊，是吧？不能嫌弃。哎，来了，各老总，终于来一条像样一点了，一杆一杆好好钓。今天口不好，过来，进来。钓这种10-20个也是可以的，各位老总，进去。来，又来了，各老总。哎呀，又是这种小棍子鱼，人家钓7-8斤的，我老是钓这种，这怎么得了啊？是吧？来，又中了，各老总，又来了，慢慢搞。哎，这个不小，进来，半斤一尾，各老总，入腹，来了，哎呀，来了。各老总，这个不小。哎呀，就这样慢慢的发展下去也是可以的，各老总。哎，过来，进来。我们这里钓巨物难度有点大，我们就攻这种轻尾过黄尾，争取把局面稳住就行了。到时候换位置了之后就有机会还盘，是不是各老总？智慧，都是智慧啊！入腹。哎，各老总，在这里钓鱼钓半天看不到表姐，是不是饿得起不来哟？看一下先。咦，各老总，这个石头是浮的，我操！耶，表姐啊，我刚才在那边钓鱼钓半天，没看你过来。我衣服跟裤子都湿了，回来擦一下。饿了没有啊？还好，我想晚点吃，不然半夜会饿醒。好，行，那晚点吃就晚点吃吧，那些钓一下鱼哈。我也再去钓一下。我以为你饿得起不来了。潘总。啊？怎么了？好吗？没什么口，今天口好差哟。我也是。饿了吗？饿了，做饭吃了，我准备做饭吃。行，那我们一起去做吧。好。表姐，今天我们所有的物资就在这里了，我们煮个竹笋稀饭吃，可以吧？可以。好，我去把这个竹笋跟锅拿去洗。行吧，那今天火也不好烧，我来烧吧。哎呦，好在头2天捡了点柴，
还是干了，要不然这个火怎么能生得燃呢？是吧？这么一点，就几根。可以下米了，明天就可以换米了，不用担心。好，可以出锅了，各位老总。表姐吃饭喽！哎，你看怎么样？竹笋稀饭。把不老干妈加上去还得了？色香味俱全，来，哎，够了，再来，不要了，我们就吃一餐喽。好知道的。各位老总，你看，现在表姐跟着我，只能吃一餐，这怎么得了啊？哎呀，哇！各位老总，你们看一下这老干妈，还有肉排了，巴掌这么大的肉，怎么得了啊？是吧？来，给你一块。各位老总，来，老规矩，你们先吃。你看，色香味俱全，怎么得了啊？啊，还加榨菜吗？那我再加点盐，补充一下体力。简直是人间美味啊！各位老总。吃饱了吗？好，吃饱了。我感觉还差点呢。天哪！哎，今天还是舔锅了，看来还得努力啊。继续下雨啊！好了，就加油对不对？哎，走吧。这就丢这里。哎，裁判长你来啦！我今天不成鱼。怎么样？今天？今天口还行，还行啊。但是我要跟你确认一件事，你跟我走嘛，你跟我走。好。你们这个是考验我们还是干什么？你看一下，这个是每个人都发吗？还是什么？这个是没有的，没有的。那我们这后面怎么会有东西呢？我们都不知道。那就要问你了。问我。这个粉丝可能是把这个东西为了。那这搞的，我以为昨晚上我以为是你们发的，我和表姐一个人吃了个苹果啊。那倒不会。那鉴于这一点，不是我老师是没得说。我先确认一个事哈。你说。我们以为是每个人都发的，然后的话，昨天晚上我们一个人吃了。每个人都发，肯定是到这里给你打招呼的嘛，给你讲清楚的嘛。我以为是考验干部那种情况啊。不是，真的。那我们上交，我们这属于是野生的啦。这个说实话，赛事里面是不允许的。不允许，但是我们也严重强调了啊，所有粉丝尽量不要到这个赛区里面来啊。虽然有些时候把不住，口子太多了。那这种情况怎么？我们不知道，当地的那些农民他们可以翻山越岭过来，就这样的。那问题是，不好意思啊，这些我只能给你带走。带走是带走，但是有个问题，你说是不是要发黄牌？首先，第一，还有2包蚊香，我已经抽了。蚊香啊，对呀，还有我昨晚上我们一个人吃了个苹果。啊，这个不会。不会是吧？就是因为外界粉丝的原因，等意思这种情无法控制的。给你一个点赞。点赞那奖励咯，意思是奖励啊，奖励精神上的奖励，好不好？啊，好使吗？那也不行啊，又考验干部了哦。所以说你们经常搞这种，我以为你们是拿来考验我们的，是吧，表姐哈？粉丝，对不对？你这边粉丝看到你这样，是不是太艰苦了？这很痛苦，是不是？我们是感谢，但是我以为这个我们要理解。行，我们也能理解。我们很饿，然后这种对，但是你们能给我讲，说实话啊，我心里面特别是，那应该奖励一下啊。比赛结束请你吃饭，要不这样嘛？要不这样，这2天表姐这个了，奖励一个苹果，这个该没问题了是吧？一点问题没有，没毛病吧？没问题，我同意了。这也属于是野生的物质啊，是吧？找我，行不？行，好不好？那我这个带走了。还有一个，如果说你到时候结束的时候，我给你一直放着，你可以带走。不，没事，你可以带走，那就上交呗，好不好？周老总，我们还是比赛，因为你这边是第一例出现这种情况，以后其他也不允许，那我们也控制不了啊，控制不了这个问题。你看明天恐怕下面又堆起了啊，开玩笑的，真的你也辛苦行，谢谢你啊，谢谢你给我们说这个，好了，好，谢谢，那就再见，再见，明天来成鱼，好，行，没问题，好，各位老总，今天就暂时写到这里了。